天空的水面上的都有啊，社会是开的时候那个啊，水上的社会上，如果要是天空稍微有点呼应，呼应那个往下翻，彩虹一直转到对下去，往下翻。像这个哈，那个刚怎么选的知道吗？再重做，再做一次好了哈，比较好了。好，开了这个，然后呢，如果说它的 contrast， 它那个什么对比够，好加，好，然后呢，把给都选起来，好，大概没什么问题。再到那个 channel 色板的地方哈，色板新增一个色板。然后呢，做渐层出来，做渐层，好，这样子。像一般来讲，边边的地方我尽量能够不要去动，不要变成白的，其实大概就 OK。回到这边来，啊，然后你刚刚已经抠了天空嘛，这边全选 copy， 再到这边来。把刚刚那个 channel 把它给放进去，那个色板那时候叫 Alpha One 嘛，确定，编辑，把它给贴入范围区内，还有这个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呢你就可以移动任意范围，按 Shift， 不用按了，这大这样子，好，刚那个。草帽有提啊，如果说这样子一马上就穿帮嘛，啊，我们回到图层，当你上面做好的时候啊，你像平面画，来水平线找出来，大概在这里，看到 Command C Command V， 这边呢编辑自由变形。然后上面这个图层的部分，你可以稍微降一点点，稍微降一点点，它的倒影呢，就像今天没有水纹一样，理解吗？但是中间这一带哈、哦，还是尽量留下来，尤其是因为不可能有这种水纹呐、啊。好，中间怎么看不到我的大小 ？OK， 尤其是刚刚这个中间的部分。因为觉得它很自然的有个倒影在那里，水的那个深度还在。OK， 这样大家清楚吗？清楚。哦、那个草帽知道吗？啊、哦，这样子的话，上面就算你是夕阳，我下面一样也是夕阳、哦。其实这个哈、哦，那个。有时候就算你躺在那个沙滩上面哈，沙滩是干干的，你还可以弄湿，真的可以把沙滩变成有倒影。是啊。这边呢，我觉得他的头发部分哈，可以再蓬一点，帮他一下。啊，有常看我在修，大家知道，头发呢，可以让他蓬起来。手背这边要切开来了，为什么？哦，我谁那么嚣张开车过去？我以为是。OK。我常常在这个时候去找别人的头发，在棚拍的时候，那个头发啊，找过来贴上去，让他头发下来。Yeah. 好。OK。好，这样大概了解吗？好，这个处理方式是这样子。